咋着了？不跑，不跑咋不跑的呀？你这拍啥？你的视频我看我都不给你点赞。谢谢你。这叫你了啊，这是叫我把这个天过了。先看啥问题再讲吧。再把试试。完了，转码一试都知道了。是的，转码坏了，反正都换把都齐了。他当人类对这体内的日子一笑了之。OK。你的咋着是？我这哈不会了，刹车吗？啊，刹车不会了。哦，刹车，哦，是的，刹车不会了。那我先给你查一下吧。哦，你的可能是刹车线的问题啊。哎，你的刹车线锈了，你拉一下我看看，弄一下我看看。松。哎，真沉啊！下趟对，俺们是下游山脚和气味，下游有个大道。弄的是吧？弄来回弄，油都齐了，就因为有点生锈缺油了。咋样？又剩25。好，我点点油。对。下雨，然后起个缸。好。不过你到俺这，说实话不好听，能修好肯定不给你换零件。就那个牛肉面把给你换了哈。多少钱？好，15块钱。够。好 ，OK。到咱这能修好的话，肯定不让你花钱。那真是修不好，那你不换不行，那都给你换了。齐了哈。谢谢啊。好，慢点啊。他开走了，你上来。抛弃是吧？哪一个？这个呗。好。没有，那你是的，加小盐。就给他往这个一比，要油都在这儿。稳得很呀，这不是吗？跑都跑不掉。这有东西吗？你看那稳得很，他一点都不带错的，只要油都在那的。好了，齐了。多少钱？你搁这买的不带维修都是免费的。好了，齐了吧，赶紧。啊，没事。搁咱这买都得让你享受这个服务。好，慢着啊。好，看着你了，来吧。咋着你嘞？这个轮胎没光牛了，这个估计得换这个。不是。
这得给你洗一遍子，这不洗一遍子这打起那么人的。